然后开机之后，看一下这个位置，风扇，看一下风扇是不是转动的，然后暂停一下，然后看一下这两个位置水嘴的位置，摁一下是否有水流出。看一下水流量，记住水流量的大小。好，然后暂停一下，看一下这儿，关机。关机之后，然后找到这个风扇旁边的两个水管，一个、两个，然后暂停一下，然后找到一个偏口钳或者一个支压刀，把这个扎带的位置剪断。剪断之后呢，然后注意看一下这根水管是连接在，看一下连接在水箱的这一根水管。好了，然后咱们现在把水管拔下来之后，电线电毛巾，对，有电毛巾。啊，然后找一块毛巾，然后垫到这个位置，水管的正下方垫好之后，然后把水管拔出来。然后拔出来之后呢，找到加水用的，咱们加水用的这个水管，加水用的水管，然后把水管的这一头插到刚才拔下来的位置上，然后把另一端放到一个水桶里边，然后开机，看一下水流量是不是跟刚才是一样的。然后拔掉之后，重新插上原本的水管，然后找到扎带，使用扎带重新扎紧。然后找到这个水管正下方的一个水管，然后用同样的方法操作。拔下来之后呢，把这根水管拿出来，重新接到这个水桶里边，接到水桶里边，然后开机。开机之后，然后检查一下水流量和前面两次是不是一样的。如果这次的要偏弱的话，就是水流开关堵了；上一次偏弱的话，就是风扇。好。